那我们要来发菩提心。那其实发菩提心、发菩提心是一种行为的实践。站在我们大乘佛教，发菩提心是什么？念下来，上求佛道，上求佛道，下化众生，下化。这个上求佛道的意思啊，我们也叫一心要连结十法界，啊，那我们要供养诸佛菩萨，供养佛的法界，供养菩萨的法界，供养祖师大德声闻缘觉法界，这个叫上供，有四个法界。所以现在拉供啊，各位在边讲，你就要观想吧，这些啊这么清净庄严的食物，替所有六道众生做供养，做供养。再念一次来，一切甘露食物，一切甘露食物，个人所修，个人所修，善业功德，善业功德，供养佛，供养佛，有没有看到佛啊？有。你爱点点看到佛咯。你要养成习惯，把揪了，看看，哎，就看到阿弥陀佛。那阿弥陀佛不是一尊，十方诸佛、药师佛、不动佛、八十八佛、千佛，通通变成阿弥陀佛，你要在观想，而且很真实的看到，啊，很真实的看到十方诸佛都融入于阿弥陀佛，然后呢，阿弥陀佛又融入在你的头顶或心里，这样好不好啊？好，各位。心中有谁？哎，不是儿子、老公，你这个要暂时放下。因为我必须要这样讲，为什么叫一心念佛？如果你不这样，你就会痛苦。我虽然出家，好像有一点福报啊，人家说我没有世俗，但是我那个心如果离开佛，干单的话，我们的心如果离开净土，心就痛苦、压力、困没停。忧郁症会不会啊？不会，不会，不会，你得紧透啊！修掉北拜，念下来，心在极乐，心在极乐，一定别瞎了啊！所以我想，我们许居士创造一个这么清净的道场，就是希望大家进入极乐世界。所以各位，各位念一个咒语 ：Om Pukam。Om Pukam 是讲把世界转为净土，就这个意思了啊。而且南无阿弥陀佛就是将众生都转成阿弥陀佛啊，这些高啊这些人把这些人把他都变成阿弥陀佛了啊，是一种转化。所以当然了，各位要每天供养佛的法界啊，然后呢你就融入，像我现在坐在这边很惭愧，但是我不能用我的想法在做事情，所以我也观想我自己就融入于十方诸佛汇集而成的阿弥陀佛的脚趾头里面也可以啊，心里面也可以。我们是希望自己能够有用佛的力量来帮助众生，所以各位这一点很重要。我们在帮助众生或普度众生，是我们在做吗？不是，谁在做？阿弥陀佛啊！我们去助念，不是我去帮你助念，我们没有。福报帮你助念，我欠人走了呢。但是我们因为对阿弥陀佛有信心，我们对这个往生者、病苦者有信心，所以我们祈求佛力加持，替他南无阿弥陀佛。我们一起相信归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所以各位每天都要这样供养佛的法界。那当然，有些人说他喜欢念药师佛。我马上说，那我也是念药师佛，方便没有问题，啊，所以但是要这样来供养佛，但是供养佛除了我都要供养，用这么庄严的供品啊来供养佛，那以外，我们现在要修的是什么？来，修行的供养，修行的供养，就像一个儿子如果愿意按照爸爸的意思，好好的去做事业去继承，哎呀，爸爸快乐。啊，那为什么叫发菩提心？如果我们也发愿，我将来要成就阿弥陀佛的果位，所以现在要好好的来修波罗蜜，叫做福慧双修。请问诸佛欢不欢喜？这个叫最大供养，所以我们叫发菩提心为第一供养。
那当然我们就要对佛的法界，对菩萨的法界，菩萨各位都会念来，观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地藏菩萨、文殊菩萨，无量无边啊！我们这些菩萨法界，但是我一直强调无量无边。为什么要这样强调？虽然我喜欢拜观音菩萨，但是我的观音菩萨是十方一切菩萨的总和，要这样来想啊。虽然我喜欢念阿弥陀佛，但是阿弥陀佛是十方一切佛的总和，这个叫华严经，叫念一下一即一切，啊，你念一尊就念全部的了，啊，你拜一尊也拜全部了。我们对我们来讲，不需要有太大的分别啊，所以这样来供养。所以现在各位来，各位念一下，嗡啊吽，以此甘露食物，供花，供香，供灯，供水，供一切，供养一切佛，嗡啊吽，供养一切菩萨，嗡啊吽，供养一切祖师，一切辟支佛，一切阿罗汉，所有僧伽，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哎，各位这些小弟，用心供养。当各位刚刚很认真的在观想，而且我们还有实际的供养。如果平常你没办法在家里供养这么多，这样就好了。这个有灯，有水，有花，对不对？有面饭粥，甚至还有牛奶，非常圆满的供养。好，拿这个来，来再念一次：供养三宝，供养护法善神，供养六道众生。供养父母祖先，冤亲债主，嗡啊吽，心佛众生合为一体，往生净土，同成佛道，嗡啊吽。哎，各位刚刚跟我这样念，有烦恼吗？煞袂记耶，像你寄电话卡来，你个烦恼，你又拉回来，常常练习。一直念习，所以我们修念佛的要修念佛三昧，就是说，哎，你在行住坐卧，你捆着那破病嘛，过来念佛的，啊，跟阿弥陀佛合为一体。那跟阿弥陀佛合为一体在干嘛？阿弥陀佛是跟众生合为一体啊，所以阿弥陀佛时时看意念的所有众生，希望他们将来都去净土，将来都成佛。所以《妙法莲华经》就是一乘佛教。众生皆有佛性，阿罗汉也可以成佛，一只蚂蚁也可以成佛。被阿罗用如何用各种的善巧方便引导众生认识自己，这个是最高的修行啊！原来你是阿弥陀佛，你把你自己当作你是乞丐啊！啊，所以各位《地藏经》就希望我们大家做地藏菩萨的分身，阿弥陀佛希望我们大家都做阿弥陀佛的分身，好不好啊？好，所以。阿弥陀佛会去扫地，阿弥陀佛会去帮助清理厕所，阿弥陀佛会去做厨房，阿弥陀佛会结婚生小孩，你还能行？不，你现在结婚生小孩了，有孙子了，你代表阿弥陀佛在照顾这些小孩，将来成佛。这个叫跟阿弥陀佛同行同愿。我这样讲的意思是希望大家把学佛应用在你现在的生活，日常生活。吃饭睡觉做事业，我在做什么事业？你想佛行事业，哎，讨给起阿弥陀佛了啊！我在做这个事业，我在卖便当，我在开计程车，我在开工厂，我在办公室，我在做公务员，我在做医生都没关系啊！我们一心学阿弥陀佛的慈悲愿力，去帮助众生，做事情煮饭那是一个助缘，对不对啊？就像各位今天吃了一个好吃的素食便当，它的目的要干嘛？做佛的事啊！因为我们吃饱了，我们现在就要开始来上供下施，特别利益无量无边众生。那这顿饭有没有功德啊？非常有功德啊！那所以吃饭，哎，煮饭给我们的老板，哎呀，都是在做佛行事业。哇，意思就一心念佛，让我们每一件事情。都是在念佛，而不是说师父我天天念佛，我现在还会生病，难道我念得不好？错了，
生病也是在念我，你是替众生在生病。念下来，承担众生苦，承担众生苦，一心念佛，一心念佛，这个哎，这样才可以消业，知道吧？啊，生病是在消业障，生病又可以承担众生苦，因为每一个佛菩萨活着的目的就是希望众生离苦，这个苦谁吸走了？一念阿弥陀佛消灭八十亿劫生死重罪，一念地藏王菩萨脱离三恶道，请问业谁消除吧？佛。所以各位，痛苦反而让你更专心念佛，所以要以这样子的所谓发菩提心，读诵经典大乘经典是让我们断烦恼发菩提心的方法。劝进行者，劝进行者不是嘴巴说你不要生气，对方说立马就把发脾气啊。劝进行者是我已经不发脾气，我那个力量虽然我知道有脾气，但是我忍得住，对方会被我感动。所以我最近常讲，我们度众生，等一下各位要出去为众生上供下施，你要加入你的功德在这些食物里面，你那个食物就会好吃。一个爱发脾气的人倒下去，对方吃人不护甲，不好吃，因为你加持的是不好吃。所以我们自己有惭愧心，所以我请诸佛菩萨加持念咒，但是至少各位在供养的时候，那时候要保持正念，要不然最好保持正念的情况就是你变成阿弥陀佛，你变成观音菩萨，把这个水把这个食物替他们上供下施，这个就是在藏传佛教里面叫金刚秤，那金刚秤是完全用佛的力量合为一体，食物也变佛的力量，水也变佛的力量，所以完全合为一体，我们叫三昧的状态。所以希望今天等一下各位我讲完以后，我们就开始上供下施，各位记住好不好？我跟你讲，菩萨阿弥陀佛，给他救你，我给他救我。所以我们出家每天就学这个，师父到两三点要起来给你拍一下，一起来，什么事？什么事？念佛了，对不对？叫阿弥陀佛，对不对？你要时时刻刻念佛，是阿弥陀佛叫醒你，对不对？是阿弥陀佛创造这个因缘，让你更专心念佛，让你有消业障的机会。所以我今天讲的意思是，希望大家一心念佛，就是行住坐卧，只要你活着，那你就要用佛性来过生活，用阿弥陀佛来过生活，好不好？那很多人不知道佛性是什么，所以那你就要去读阿弥陀经啊，无量寿经啊，知道阿弥陀佛怎么发愿啊，知道极乐世界长得什么样子啊。所以每次我们在念佛说阿弥陀经的时候，不是光念文字，念阿弥陀经的时候，你现在所看到的世界就变成极乐世界，所有众生都经发愿啊，正在发愿发菩提心要往生净土，你要把阿弥陀经变成一种愿力啊，你再看无量寿经，那你要学阿弥陀佛因地的修行方法，我跟阿弥陀佛从因地这样发愿，五劫的这种思维，三大阿僧祇劫的资粮，将来怎么度众生，要让它融入所以我想，如果各位都能够经常这样子的观想，我们就会觉得非常有意义来利益众生。而且今天外面天气好不好啊？好，非常好很欢喜。所以我现在带着各位先来再做一次观想。老实说，食物多跟少是另外一回事，但是那一颗心的力量最大因为各位每天过去所做的任何善业功德，我们都回想过，那个力量还在不在？还在就像你赚了一整年的钱，那个钱放在银行都还在当我们做布施的时候，观想那众生都得到了。不过在做之前，我要非常感谢我们居士为了我们要来大家做义工布置的漂不漂亮？漂亮，庄严，庄严
所以那如果各位在家里应该做一个小佛堂，哪怕小小的，每个时时刻刻干净庄严，代表我们的心干净庄严啊。然后以后别人跟你讲话，就好像在极乐世界啊，看到你的味道。虽然所谓极乐世界是每个人长得都像阿弥陀佛，没有不一样。那事实上，各位在修行的时候，我师父才跟我讲啊，说海涛啊，你出家了。如果你出家以后，别人看到你，从你身上看不到三宝的味道，你就失败。看到你的相片，听到你的声音，想到你，都想到三宝的价值，三宝的力量，那我们就成功了。哪怕你是哑巴也没关系。啊，这个就是我们大乘的达摩祖讲的以心传心。所以各位要跟阿弥陀佛、十方诸佛的心合在一起。啊，那十方诸佛的心合在一起要干嘛？那我们要帮助十方众生都融入于阿弥陀佛的心啊。虽然我们大家外表业报，男生女生业报不一样，但我们的本体也不一样，都一样啊。所以我今天的主题叫一心念佛。一心念佛以后，我们就开始来帮助老人，帮助穷人，上供下施，放生点灯。因为呢，这个叫什么，念下来佛行事业，我们就在做佛事了，啊，在做佛事的过程里面，又没烦恼，又觉得很有意义。所以各位要把握我们现在生命的每分每秒去做佛事，去实践阿弥陀佛的行愿，去一心念佛。那赶快要做，为什么？你不做就烦恼会来。啊，每个人都有烦恼，每个人都有时候睡不着觉，心情不好，有压力。那个是我们要还债啊，再来就是感受众生苦啊，啊，如果我们不能感受众生苦，我们就不会精进。所以我想，我们越精进，那等一下两点一播报，新冠肺炎又个位数字了，啊，然后又一精进一点，我又少了几个了，啊，那不但对台湾，对整个世界，对整个法界，都用同样的心来如此啊。所以嗡啊吽，来，我要念一下烟供仪轨，各位跟我念就好了。让你俩看，嗡啊吽，如海妙玉，清净此云供，供养三宝，供养阿弥陀佛，供养三根本，以轮涅尊消除障碍，累积资粮，三宝加持。这重点很重要。我们为什么要供养？为什么要消除障碍？不但自己的障碍，所有众生的业障，要累积成佛的资粮，祈求三宝加持，祈求阿弥陀佛加持。所以这个仪轨虽然很短啊，但是这个意思你多去想，这样就好了。再来要供养。第二个，来供养具备功德诸护法，供养具备功德，欢喜满足，消除障碍，供养玉皇大帝，上帝，四大天王，诸大护法上神，世间所有神明，啊，台湾三清道祖，三官带队，我们都要观想啊，玉皇大帝、关公、妈祖、金木娘娘，哦，土地龙神，哎，我们水库有龙王，山有山神，土地龙神，地球有最大的监牢地神，我们都一一供养，让他们怎么样？四个来，欢喜满足。消除障碍，因为你要利益众生，一定有障碍啊！你要利益众生，要福报，这个福报谁给的？谁负责？都是护法善神在负责。哇，讲到会闪光的哈！啊，所以这个叫因缘。讲到护法善神会闪光，是不是因缘呢？对，代表有护法善神，龙有龙王，树有树神，土地有土地公，各位我们要感谢他们，那你修行就没有障碍。你需要钱，哎，那福德正神帮你忙，对不对？然后大功德天成就众事第一为德和供养你。你希望跟人家谈判要有口才，啊，大辩才天，我们叫啊这些妙音天女会让你有很好的智慧口才，啊，你需要太阳，哦，有日宫天子；你需要月亮，哎，有月宫天子。所以你需要排除人世间的一些障碍，有魔力之天，
不是扇子大小，摩利四千就是各位的拜叫刀部的太岁，太岁中间那个斗母娘娘。所以世间的这些人事情啊，各位一定要供养护法善神，这一点呢我们比较欠缺啊。但是各位要慢慢了解二十四护法诸天所有护法神他的功德了啊。你做哪一个行业一定有一个护法神在守护，所以我们都要供养，让他们来供养护法善神，欢喜满足，消除障碍。嗡啊哦，再来第三个，供养六道众生，祈愿离苦，获得一切乐。来，各位要观想一下，来供养地狱道，嗡啊嗡，不是光嘴巴讲，用心。啊，你现在变成阿弥陀佛，变成地藏王菩萨，进入了地狱了，不要怕。然后地狱的苦你可以感受到，所以你希望他们赶快离苦。那我们的力量不够，所以我们祈请阿弥陀佛进入地狱，请祈请面南大士进入恶鬼道，把地狱痛苦停止。所以嗡切拉地耶萨婆啊，或是地藏王菩萨的席藏，打破地狱，打开地藏王菩萨的如意宝珠，满地狱的痛苦，让他们离苦得乐的如意宝珠。地藏王菩萨头上的五方佛加持了所有众生，脱离了他们的业报，然后阿弥陀佛啊，他们得到了是我们所做的供养。哎，念下来，放生的供养，点灯的供养，供水的供养，护持僧鞋，上供下施，施食烟供，个人持戒，所有资粮供养地狱道友情。嗡啊吽啊，供养他们，替他们忏悔消业障。八十八佛，请阿弥陀佛、十方诸佛菩萨带他们脱离地狱，往生净土。各位爹爹一直这样想。大乘佛教的禅修就是发菩提心，发菩提心，各位要去观想怎么帮助众生，这个叫什么？念一下，利他的思维。就像你开一间公司，你一定想这家公司要怎么做怎么做，要跟谁联络，要怎么，你都想好了啊。就像各位结婚，你想好了我要好好赚钱，贷款买一个房子，我要生小孩，将来小孩怎么带，你都想好了。那大乘佛教的禅修呢叫什么？念一下，无量慈悲。无量慈悲啊，你要一直去想我怎么帮助众生。所以各位记住一句话，想到自己的事情，只为自己而想，那是痛苦，为众生而想是快乐，是慈悲，是成佛的因。所以各位，你要快乐就是要升起利他的思维，利他的禅修要经常去做，好不好啊？就像我各位光一个一心念佛，我可以想很久，我可以讲很久。事实上我刚刚讲的是我在想的，然后我讲出来给各位听，但是我至少保持这种利他的思维，想到地狱道，把地狱打开，替他们忏悔，啊，佛菩萨加持他们，给他们食物，给他们药，让他们离苦，然后给他们莲花。但你要一直这样想，啊，这个叫利他的思维。所以来供养恶鬼道，供养恶鬼道，嗡啊吽，充满甘露，有衣有食，看到阿弥陀佛，生净土，乃至升天。嗡啊吽，所以经典说，当你有食物做烟供或食物，念辨食咒，念一下恶鬼升天，给他水喝，他也可以升天；给他做食物的上供下施，他也可以升天。你只要会念辨食咒，如果你不会念，嗡啊吽，啊，所以我现在就是教各位已经开始在真实在修行了，啊，那你累积的这个一切上供下施六道。等一下，你食物一投下去，就代表上供诸佛菩萨声闻缘觉，下施六道通通有了，啊，乃至你点个烟供粉，哦，在你家里就开始上供下施，啊，所以做大做小随缘，一支香也没关系啊。然后呢，但是就已经开始了，哦，那你的心就觉得哦很有意义，很有力量。为什么要有力量？我师父跟我说，你如果没有智慧跟慈悲的力量，可不可以超越世间的痛苦？有没有办法？没办法，没办法是因为你没有力量，没有资粮。
所以各位要不断的去累积。就像有一个那天有一个女技师问我说：“师傅，我要结婚了。”哎呀，好危险啊！我不是说你结婚不好，是你要有力量去接受婚姻的种种。结婚不是你跟你老公，是你两家庭嘞，对不对？两个要一起生活，一起面对经济问题、家庭问题、生儿育女问题，你要储备力量。所以各位，福报够就可以超越，福报够就可以消业障。所以那最大的福报是什么？你想，福慧双修。就是要修成佛的资粮，念一下布施、持戒、忍辱，中间精进，再来智慧、禅定、般若，一个是福，一个是慧啊。啊，什么事情都要符合六波罗蜜，所以这样来修啊。嗡、嗯、啊吽，再来供养所有动物到众生。那各位要观想哦，牛给他吃草。哎，动物要喝水，啊，猪要吃什么，鸟要吃什么，你都要观想啊，嗡啦嗡嗡啦嗡嗡啦，好不好？哎，现在我们几秒钟，大家一起默默念嗡啦吽。那你看到长颈鹿在吃什么，河马在吃什么，大象这些最可怜的牛啊、猪啊、羊啊、狗啊、猫啊，给他们吃，给他们吃的是甘露，甘露超过世间的肉的味道，啊，那些小蚂蚁要吃什么，被屠杀的要吃什么，你观想一下。嗡啊吽，嗡啊吽。当你在念的时候，不是你哦，你变成阿弥陀佛也可以念，变成宝髻如来或七佛如来其中一尊或药师佛。但是从你的身上毛细孔就一直给他们吃，而让他们吃了就脱离他们动物的痛苦的外表，变成人的样子，然后人的样子就可以坐在莲花升天升净土。再观想一下，来，嗡啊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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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嗡啊吽，嗡啊吽。有一个老菩萨跟我说：“师傅，你起念嗡嗡嗡嗡什么？”他说：“你不要念，念阿弥陀佛就好了。阿弥陀佛承办一切，所以来再念七遍阿弥陀佛，观想地狱道吃饱了，恶鬼道吃饱了，变成阿弥陀佛，动物道都离开，被斩断手脚啊，分割啊，他们也变成人，然后变成阿弥陀佛哦。”又有爱的力量，然后又有佛的力量，又有你的信心，开始念七遍阿弥陀佛，来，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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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今天带各位这样做，是希望以后各位在家里啊，哪怕一杯水，摆一点点米。就要开始阿弥陀佛，你儿子说不啊，你在冲向卖差了，我正在修行了，正在利益众生了，好不好啊？那这一杯水念了佛号，等一下洒出去，哎呀，那些众生吃即解脱，喝即解脱，往生净土，高不高兴？太好了，原来帮助众生念佛是所有快乐成佛的因，就从这边来。所以各位要经常这样生活，好不好啊？不要无聊，不要现在没事干。我向各位今天会来参加法会，保证你是无聊的人，不用上班，不用看着子女，你要坐在门口看车子吗？你干脆坐在门口，每一部车经过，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都不能修龙，阿弥陀佛，大家都去佛堂拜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你每天假爸被阴影，假爸做不赢。因为你每天在帮助众生，所以我希望各位在苗栗中心啊，大家在帮忙，但是各位多去医院，多去老人院，多去市场，多去有人的地方，乃是有寺庙，乃是有公庙，去了没有？帮他们默默的阿弥陀佛，点一支香也可以，对不对？点一支香你就念久一点，供一杯水你就念久一点，啊，对地狱道、恶鬼道、对畜生道啊，再来。对人道来，以此甘露，供养所有人类众生。那你要观想，从东方人管到西方人啊，从黑白人、黄种人、黑种人，各种人种你都看到了。从大人看到了小孩，特别新冠肺炎确诊者、死亡者、被堕胎胎儿，都得到
甘露，得到药物，得到佛力的加持，把这样关下来。嗡嘛吽，嗡嘛吽，嗡嘛吽，所有人类消灾延寿，福慧圆满，听闻佛法，深信因果，发菩提心，信愿往生极乐世界，趁愿再来普度众生。嗡阿吽，我爱你。这句话的第二点，你忘了念了，隔壁那个人不好，对不对？那个人不好，对不对？不能舍弃任何一个生命。所以很多菩萨跟我说，师父，我每天念一万遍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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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说随喜功德，然后最后师父，但是我儿子完蛋了，开始骂人了。我跟菩萨说，你今天换了，不要念一万声，念一千就好。念什么？儿子我爱你，儿子我爱你，老公我爱你，啊，敌人我爱你。再念个阿弥陀佛可以，念阿弥陀佛是求阿弥陀佛加持你去爱你恨的人，不然你念佛干嘛？念佛就嫉妒心那么强，脾气那么大，所以这个人要去助念，你不要来。人家往生好好的，你念人家就生气。因为你的阿弥陀佛声音有气的声音，口业嘛，这个子是真的。一杯水，不一样的人拿给你喝，味道不一样。同一罐水哦，为什么？你给人家加持的，看你加持什么。所以如果你有充满了爱，充满了智慧，哎，我喝这个水怎么香香的？心情不好，喝到你的水，心情好不好？好，人家心情很好，你倒一杯给他。老板逗，因为你刚刚发飙了，生气了，抱怨了，啊，所以各位会不会影响？会的啊，所以老法师说，他们用那个检查日本人哦，你一直给他念佛，水变结晶，你给他骂他，水变不好。事实上，每个人一样，你的眼神、你的心态、你的语言，这个人修行的好不好？老和尚不听你讲课，一看就知道你。老和尚叫你敲个木鱼就知道你有没有修行，声音不一样。所以各位了解，特别人类，我们是人类，那如何影响别人？影响别人，用你的心态，用你的态度，用你的力量，不见得用你的语言文字。啊，语言文字只是表达爱的方式，所以爱、和平、慈悲是人类共同追求的。所以各位一定要，哎，念一下：个人和平，个人和平；家庭和平，家庭；世界和平。法界和平，从自己做起。你好，来念一下：心清净，则环境清净；家庭清净，世界清净；众生清净。这是真理，不要改变对方，太痛苦。心清净，调伏自己，让我自己活在阿弥陀佛的心，然后用阿弥陀佛的心去跟对方讲话，不是我跟你讲话。我吃素，他吃肉，我不会气他。我用阿弥陀佛的心来跟他说话，慢慢就感动他。啊，至少超度他身上的肉。啊，但是如果你要去改变他，会不会痛苦啊？不会。气息狼。所以各位这一点，不要被爱到，不要被障碍到。啊，你要靠自己，不能靠别人。你不要惹我生气就好，这样很多太太就跟老公：“你不要惹我生气就好。”天哪，这不懂得修行啊！你要感谢，因为你这样让我知道我会生气，我要惭愧。这样，因为我是念佛人，一心念佛，所以各位人难度，但是人是最难得的，唯有做人才可以成佛。那各位现在投胎做人，又听闻佛法。又能够有佛法修行的地方，快不快乐？快乐。掏球哦，随喜自己哦，不要再抱怨，好不好啊？好，这一点很重要啊。所以我师父常跟我讲，他说你在跟人家讲经说法，你自己不快乐，你讲什么都没用啊。如果你自己快乐，你念阿弥陀佛，对方也快乐，也超度。
所以不是语言文字，是你的心态。语言文字是一个方便，但是不能把修行当作学术研究。语言文字代表修行。今天我们来到我们何先生的道场，干不干净？干净。晚上住下来好不好？好。放得下才行啊！不是，我打电话回家。但是因为何先生动机正确，所以很亲近。啊，许先生，对呀、所以因为心清净，为什么清净？这边没什么人，所以清净。啊，人多，各位如果真的住在这边，这下我们就烦恼了。啊，所以让如果人的心有佛法，有阿弥陀佛，他就是清净。所以要老实念佛，所以来当愿所有人类。内心清净，有如莲花，常念佛号，愿生西方。南无阿弥陀佛。我教各位，我一定要再教一遍如何念佛。当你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十方诸佛都变成阿弥陀佛，然后停在你的心里面，好不好啊？你的心变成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八功德水啊，四色莲花。充满功德啊，这样快不快乐？但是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然后再来，你又念阿弥陀佛，所有的你认识的人，所有痛苦的众生，害你的人都进入你极乐的心。请问他会不会改变？他也变成阿弥陀佛，从你的心出去了。念一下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进来变阿弥陀佛，不快乐变快乐，好不好啊？念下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每个人、每个众生，你所爱的乃是认识的，你所恨的，都进入阿弥陀佛的心，哎，变成阿弥陀佛的快乐，哎，外表变成阿弥陀佛，他也在极乐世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不但是人，恶鬼道进入你的心变阿弥陀佛，地狱道、畜生道、六道轮回众生啊，忧郁症生病的，都得到十方诸佛合集的阿弥陀佛的加持，消灾延寿、福慧圆满、内心清净、充满慈悲啊，变成阿弥陀佛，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要边想哦啊，阿弥陀佛都在你心。啊，众生都变阿弥陀佛，得到世间的健康快乐，一心念佛，将来往生净土，成佛度众生。他们到了极乐世界，白天去供养十方诸佛，哦，下午跟菩萨在一起，哦，太快乐了。那我们的爸爸妈妈，我们的老祖先，我们的堕胎胎儿，啊，所有亡魂、战争、意外、自杀，报纸上看到的，都进入你的心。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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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啊！供养天道众生啊，所有甘露食物啊，他们也进入我们的心，发起菩提心，发愿往生净土。阿修罗道众生啊，他们也断除嗔恚心、斗争心，也发起念佛的菩提心，他们也往生净土。啊，所有人类啊，不管我们东方人、西方人，哎，都很快乐，因为你给他黄金、珠宝、甘露啊，他们都在念佛往生净土。阿弥陀佛，你住在你身上的冤亲债主，让你腰痛啊，让你妇女病啊，让你头痛啊，啊，让你骨头酸痛啊，这些冤亲债主跟我们的不正确的心念跟业障。通通转化了，变成清净心，消业障。啊，他们冤亲债主，祖先也变成阿弥陀佛。你过去吃掉的肉，啊，这些动物，他们都得到阿弥陀佛的加持。啊，我们所做的功德，转化他们呢，往生净土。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所有世间不快乐的事情，对立冲突的事情。都变成阿弥陀佛的平静的极乐世界的心啊，大家互相相爱，然后变成阿弥陀佛的快乐，去帮助众生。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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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快不快乐？这个叫一心念佛，快乐念佛，充满力量啊！所以有一天我在这样念，我这边比，有个老婆说：“阿叔啊，你是，我那边棉花丢高是吧？”我这样我才不会打瞌睡啦，我才会很认真啦。每次他们叫我在大殿阿弥陀佛，阿弥陀，我都念到不念了，为什么睡着了？不是错了，我是认为现在的大乘佛教更需要积极入世了，啊，特别一些老人院，老人就要运动，知道吧？老人，我每次去老人院，他们就不能讲太多，就是念佛，然后再给他拍身体，没破病啊，这样。然后他们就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然后他说：“我们起来走一走，不要一直坐，你们在房间坐整天，出来走一走，啊，带他们行走念佛，就像我们当兵啊，兵哥，一二，是不是这样呢？”要这样念佛，所以我希望各位越念越能年轻，好不好啊？人家看你，哎，你几岁啊？你40？错了，我70嘞。因为我是念佛很快乐，我每天都有积极把握，分分秒秒在利益众生啊！一杯水，一支香，哎，一朵花，念成阿弥陀佛，各位观想，这些花都变成极乐世界的莲花，进入地狱，好不好？进入恶鬼城，那边的刀兵枪什么烧死人的。都变成花的世界，这个就是念佛法门最重要的啊！痛苦的世界、对立战争的世界，都变成莲花清净的世界。所有的水都变成八功德水，所有的房子都是极乐世界的七宝琉璃，所有的众生都变成极乐世界的菩萨，都是阿弥陀佛。这样快不快乐？快乐。所以今天晚上回家，你老公变什么？阿弥陀佛。净卡。念佛三昧成功，各位真的要如此，这样会不会忧郁症啊？不会。所以像我们刚才跟许居士说，哎，师父来这边什么打佛七啊，短期出家，可以，7个钟头念完就不错了，还7天，你念完7天还得了？不，哎，这个你念完7天，从这边走出去，每一个土地都什么？念一下。步步莲花，充满黄金，有这样子快乐念佛的，你的家里会不会变极乐世界？不缺钱，黄金、菩提、七宝琉璃。各位，所以经常听我讲那个7公里黄金，穷人布施3毛钱，跪下来拜三拜，三辈子皇帝，他的皇宫出去7公里3层黄金，因为他的一念供养心，那么欢喜。钱布施完了，肚子饿，但是唱歌跑回家，他走过的地方都7公里黄金。所以我想，佛法必须透过我们佛弟子展现我们的心、语言、形象、力量，这样好不好啊？好。口不出恶言，别人的缺点我都不讲，这样的啊，我口出莲花赞叹对方啊。然后各位要以这个态度。为什么我要今天要这样讲？等一下要把这些宝贵的食物拿去烟供。如果你没有用这种一心念佛，你丢下去，台湾话说“偷贼”哦，好吃的你把它烧掉，这讨债的。我曾经被老和尚说：“你海涛，你这烧谁不会烧啊？浪费哦。”我说：“老和尚不一样，我在念这样哦，这样那可以烧，因为你的动机正确，不浪费。”动机不正确，你像恶鬼道，渴得要命，你把它撒下去，变成撒什么？硫酸。恶鬼道之所以痛苦，咽口鬼之所以痛苦，是喝到水会吐火，泼到水变硫酸，苦不苦？因为你没有念佛。所以各位要用念佛的心，把这些食物化为甘露，喝不喝？善供下士，让他们念一下，吃即解脱。见即解脱，闻即解脱，听即解脱。如果你打电话给你家里人，他不想跟你挂电话，你成功了。好了，再见。他听你讲话就很烦，因为你的声音听得不解脱、不清凉，给人压力，那不对。念佛人可不可以给别人压力啊？不会，
像我在这边一直讲，各位等一下睡一半，我成功了，你快往生净土了，你放下了，烦恼不见了。本来要来找师父诉苦的，师父说我腰痛腰痛，现在不用讲了，睡着了。所以我的好处呢，我以前在带团睡不着了，我上台讲就全部睡着。那我念我的经没关系啊。还有一个好处呢，没办法往生的找我去吧，供人骨啊，再见，不用痛那么久，还不会在我面前，我一离开打电话，师父走了 ，OK， 脸相好看 ，OK， 放下。为什么？我师父曾交代我，你不快乐不能给别人快乐，你修哪一个法门都没关系，就是快乐如阳光，阳光如月亮，帮助别人，好不好啊？一心念佛，阳光就是菩提心，用菩提心念佛，用菩提心供水，这样好不好？好。那我们开始要来上供下施吧。来，各位吧，你有本子吗？有。我们打开，然后边念，然后等一下我们就一半人就开始上供下施，好不好啊？好。你喜欢端哪一盘就端哪一盘，好不好啊？然后，但是你要记住哦，用菩提心上供下施，好不好啊？好。来，供养十法界。所有众生，再背一次：佛、菩萨、圆觉、声闻、祖师大德、天人、阿修罗、人类、畜生道，就是动物道了啊！来，恶鬼道、地狱道，包括父母、祖先、冤亲债主，同享功德。嗡啊吽，所以投下去要念嗡啊吽，好不好啊？嗡啊吽，然后呢？来帮助，而且他们得到我们今天大家共修的功德，大家个人身上的功德都融入，好不好啊？所谓嗡阿吽，我再解释一次，一切佛的身业功德，一切佛的口业功德，一切佛的意业功德，身口意叫嗡阿吽。当你念个嗡阿吽，所有诸佛菩萨功德融入在这里面了。而且你念嗡阿吽的时候，那个恶鬼道、那个地狱道的众生，他身口意的恶业也消除，叫嗡阿吽。啊，所谓你念佛，你念嗡阿吽的时候，这个食物变成这样，来念一下，嗡、哦，变清净，阿、啊，变无量，吽，转为甘露，那它吃起解脱叫嗡阿吽。所以念嗡阿吽的时候，就是诸佛的加持，再来你身口意清净的加持，再来所有食物清净的加持，所有众生的身口意都变成佛菩萨的身口意嗡阿吽。这个叫三字总持一切的咒，叫嗡阿吽。那跟你念南无阿弥陀佛一样的意思，南无阿弥陀佛，所有世界变成阿弥陀佛的世界，所有众生变成阿弥陀佛的佛性，啊，所有的这些食物都变成极乐世界的甘露，所以让他们听闻悉看都得解脱。念一下南无阿弥陀佛，南无地藏王菩萨，嗡嘛呢呗咪吽。嗡阿弥陀佛，都一样，不要分，好不好啊？所以以后人家问你，请问你哪一派的？念佛成佛派，我是密宗，我是传宗，我是戒律宗，啊，你就是把门关起来了嘛？你不跟我同宗同派？没有，我为你而来，没有别的，你念什么我就变什么。你是信仰天主基督教，那也是我们阿弥陀佛的视线啊。啊，都一样，啊，大家合为一体，所以世界大同，好不好啊？合为一体，无有分别。所以来，我们来翻到《烟供仪轨》114页，然后念完，大家就开始上供下施。114页是吧？对，114。好，一起念来，燃阳卡，燃阳卡，燃阳卡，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如海妙玉清净水云供，供养三根本意轮涅尊，集资除障祈求慈悲度，供养具备功德诸护法。欢喜满足祈求除障碍，慈悲回向六道诸众生，祈愿离苦获得一切乐，
回向鬼神冤亲债主者，祈愿熄灭恶意得利乐，一切轮念众生不如缘，祈愿三轮清净解法界。好，看每一盘食物都给他念嗡啊哄。等一下不是说、哦、我只端那一盘，因为每一盘你都大家一起加持，好不好？诸佛加持，好，开始观想，嗡啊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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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啊。哦啊哦，来一瓶矿泉水给我，还有一瓶，那个番茄汁啊。那各位等一下在外面也会给各位一瓶水。事实上你在家里一瓶水就可以上供下食，好不好啊？来，各位念一下：水有八德，供养十方，消除恶业，六道清凉。每天都做好不好啊？每天都拿一瓶水供养四圣法界，下施六道法界。那这个水流到他方世界，大河大海都充满甘露，流到地狱，好不好啊？供越多越好，口才越好，柔软消业障啊！佛前供一杯水，八万四千恶鬼离开即可当下升天。佛前供一杯水，特别海鲜水产得到超度。佛前供一杯水，那么等于念一百万遍发财咒，等于念一百万遍消业障咒，功德大不大？而且水都变成八功德水。那再来呢？等一下会给各位一瓶番茄汁，水拿到外面，等一下他们出去的呢。这个番茄汁代表布施你的血，好不好啊？啊，奉献你自己的血。那吐司面包，等一下各位也会捏一捏啊，番茄汁啊，所以捏一捏变成你的身体布施，好不好啊？烧掉，烧掉啊，乃至你要带走也可以，带走就是你就帮助那些啊。吃过肉的给流浪狗吃，给猪吃；吃过鱼的给那边有鱼吃。然后烧掉，代表你给人家烧烤吃掉了，把它超度还他。然后呢，来念下来，以此清净血甘露，以此清净血甘露，供养各个冤亲债主。然后等一下你要供养之前放在你的心脏啊，代表你的血给他了啊，这样你不容易心脏病，不容易被开刀啊。然后也代表学习佛陀布施身上的血浆红色的，那等一下给你吐司面包捏一捏，嗡啊嗡，然后代表你的肉，等一下也会给各位一包药，来药师佛加持，三宝加持，布施病苦，穷苦众生，嗡啊嗡，所以等一下你就放在你生病的地方啊，你这个身体是谁的？希望众生不要心脏病，希望众生不要腰痛，这样 啊，希望众生不要膝盖痛，然后呢，愿他们都好。你腰越痛，你放多一点啊，希望众生都不要腰痛。你把腰痛变成慈悲啊，可以消除腰痛，好不好啊？那这样啊，头在有两步是药的地方，所以哈、啊，哎，大家念一下药师咒。南无波揭巴帝毗沙奢俱卢频德利波那波恨那奢耶檀他揭多耶诃南无地藏妙三菩提大智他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娑婆揭谛娑诃。所以等一下我们会另外烧一个小小的礼钵，粉药粉，然后各位把中药撒下去，啊，那撒满了没关系，放旁边，因为这个药啊，所以你胃痛多布施胃药。西药就是中药粉啊，你哪里不舒服你就去买一罐这一罐的中药粉，然后就布施给同样病苦的众生，是消自己业最好的方法了啊，这是佛教的药师烟供。好，那请各位翻到24页啊，我带着各位念的同时，那大家就我们从这边开始，各位就开始一人拿一盘两盘去上供下施，好不好？然后塑胶袋就要拔掉，这个意思啊，就来24页，然后来，当然广智法师，我们许居士就带着大家一人拿大盘的，就从这边开始走出去啊，按短脖啊，但是那个有塑胶的都要拔掉啊，果冻啊，塑胶，对对对，不用一起作业，一次作业完，开始，你们就拿着大盘的就。
走出去啊，一次作业啊，就上供下施了。那么佛陀耶，那么达摩耶，那么僧大梵，那么僧是释迦牟尼如来，不用指挥，大梵的在哪里就走。那么佛陀耶，把地地拿着去，我给你留意，打两盘，也不用跑两趟。那么佛陀耶，那么达摩耶，那么僧伽耶，那么本尊释迦牟尼如来，那么安住大地菩萨埵，那么一切龙天善神，愿以威神加爱护住我今召集十方大佛。你赶紧听，你赶紧听，喽，自己拿，全部自己拿啊！你爱拿来就拿来的啊，再不会排队来。塑胶袋不要倒下去哦，塑胶袋不要倒，大家自己拿啊！等下拿完一趟再来拿一趟啊。南无阿弥陀大帝菩萨埵，南无一切龙天善神，愿以威神加爱护住我今召集十方大佛，尽虚空界一切六趣恶鬼之内，以三宝为神庇护，悉是我所。我地狱唵揭阿弥耶萨婆诃，唵揭阿弥耶萨婆诃，唵揭阿弥耶萨婆诃，揭阿弥耶萨婆诃，唵揭阿弥耶萨婆诃，唵揭阿弥耶萨婆诃，唵揭阿弥耶萨婆诃。好，我们先回向啊，等一下各位就要休息了，然后各位呢在网络里面临时大家一起共修，也随喜今天所有护持者啊、专长者，我们都感谢大家天天啊做各种的功德啊，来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应供三供下施，一心念佛，各项功德供养三宝，护法三神，六道众生，冤亲债主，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随喜所有护持者、病苦者，乃至菩提心宝宝，乃至日天天超度的名单，愿现世的消灾往生者超度，阿弥陀佛。好，明天下午我们继续努力，阿弥陀佛。